来吧，朋友们，今儿带你们看看跟我大姨去野餐都能吃到什么意想不到的好东西。风云女士，这两天他们都上那有山有水的地方露营野餐去了，咱也去呗。哎呀，露什么营，野什么餐呢？给你炒两种菜上大棚里吃得了，那里也有水，绿油油的，不也挺好吗？我听说他们现在那个羊肚膜全都下来了，就他们都整好一筐。是吗？咱们连玩玩，连去捡点那个玩意儿去呗。那去吧，正好我也挺乐意捡那玩意儿。哎，你看他们春游野餐啥都整得可好了。明天咱也整点好吃的，整点大葱卷上干弄不得了呗。哎呦我天，人家整的都贼好。哎呀妈，你俩食欲了，你俩可别磨叽了，明天给你整好吃的，整。不是，咱不是露营去吗？要都吃点什么寿司了，吃点什么烤肉啥，你整块排骨干啥呀？哎呀，这你就别管了，你就等着吃得了。哎呦，这小刀多准啊！这是要炒好了拿那儿吃去啊？你那还不如在家吃呢，上这儿吃啥呀？包老汤的。炒完排骨，他又煎了一锅豆腐，豆腐煎完呢，他又炸了一锅鸡蛋酱。这小鸡蛋酱炸的忒香了。不是这大鲤鱼，咱这是露营去啊，还是坐席去啊？就等着吧。看我穿这身衣服上山行吧？上山那有钻树林有啥的，不整脏了吗？哎呀，我新买的衣服，现在照两张相呢，上山。在家这你照两张得了。大姨给你用这个拍照好看。又换手机了？这算啥？我还有呢，你看看。在哪儿整这么多手机呀？这不是五一小假期了吗？趁现在各大平台都在狂欢，我也不能落下呀。我抢先一步和官方谈好了，费好大劲才搞定，整整2000台全新 iPhone 13 Pro 和苹果灵动岛 Pro Max 机型。刷到这条视频的运气真好，都有啊！想换新机的机会别错过啦，都是全新正品带发票的，内存大，拍照也好看，大家再也不用蹲点抢了，不搞虚的，整整2000台给朋友们预留好了。这么好呢，我也想要。哎，统统安排。这些苹果灵动岛和13 Pro 我已经打包好，放在评论区置顶链接了，点开就是有名额，数量有限，先到先得哦。快点给我照行吧，我一会儿长地里了。排骨到里头，豆腐。这个是咱们做的鸡蛋酱，这花椒大料。你这是个啥呀？你去做排骨，这不得调好了吗？你也不能拿着瓶子去呀。现在调的是排骨酱啊。这个是做鱼的，真好啊！出发！跟我大姨来露营是没谁了。我给你整啊，整吃完了咱们去挖菜去。一面是排骨炖豆角，一面是铁锅炖鱼。哎呦我去！这咱们昨天在家都处理好的了，都烤过了。这个鱼也是都洗好了，料也都兑好了啊，往锅里一倒就完事。调好这个酱料往里一倒，在鱼搁里让它炖着了。来，那咱主食吃啥呀？还吃这个吗？去端过去给他看了，整的还挺神秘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！你们在家焖了一锅饭拿过来了。当我还在震惊这锅煲仔饭时，他们又出手了。他们居然把面提前发好了，带过来说要做花卷。我这花卷一上真没谁了。等铁锅炖这功劲儿，司仪说拿西瓜给我们做个好喝的。这费劲，喝不着，使这个。找地儿扔也反正别扔，吃饭能随便乱扔吧？回去还危急呢。你扔到这会儿，小动物也不知道你是谁。我先给我看看啊！哎呀，好啊！哎呀，这个排骨啊，这个豆腐真没谁了。你这小花卷是没谁了，我得再来一个，吸满了汤汁了。这小花卷，咱再来个小萝卜，再配上一碗这热乎乎的煲仔饭。哎呦我没治了！这地方要有其他露营的，非得馋哭不可。吃饱喝足，咱就准备去山里面捡蘑菇挖菜喽。这啥？这些垃圾咱得拿走，不能给人留着。